以的，可以控制到二点，控制在2.3、2.4，把胎压控制到2.3、2.4以内啊。对，不要不要太高，你这2.9太过了。对，跑步先生跟你说2.3能听到，你永远相信自己的这个嗓音啊。我也觉得，不管你带不带麦，真的诗歌问里都能听到。欢迎新进的小伙伴们，欢迎我们，这是卡塞斯店，有想了解我们就打死我。对，放点气儿啊，你不用放那么。我跟你说，放一点，放一点，你就放个差不多。我跟你说大概时间啊，捅个差不多不到两秒啊，记得捅这个放气儿不到两秒，不要超过两秒。怎么自己放嘛？咋放？回头我教你。自己放。欢迎上天，就把那个门塞子，然后找个小针一样的在那捅着，然后就会放两秒就可以了吗？对，别超两秒，因为这个东西我经常放人家气，所以我有经验。知道吧，该放多少放多少，我心里都有底儿，知道吧？你可真是个太，哎，看看智跑 AS。你们要不你们石头剪刀布，谁赢了谁看奥跑。对，你出啥先打在公屏上。我以前经常给人家自行车放气了，给你自己车放气了。欢迎 SHO， 欢迎。我们这是卡塞斯店，有想了解我们卡车型的都可以打在公屏上的哦。对，想看智跑还是想看奥跑呀？有没有？我出队。不是，你以前经常放人家自行车气，你以前干啥呀？你以前居委会的呀？你是不是以前干城管的呀？你是不是以前干城管的？对二，赵枕出了对二，赵枕你来说看啥车吧？赵枕你已经打压了对 A 了。一秒0.15，他2.9，给他俩是总共没半是吧？总共没半是吧？我要香辣，我要香辣，我去香辣，香辣，香个香辣，没有，那没事，你看你看着拿吧，无所谓啊。不想唱泡面吗？哎，对，我觉得鸡蛋应该放在这会儿吃。我鸡蛋不应该吃了。鸡蛋呢？对，我有两个鸡蛋没了。有个山楂。不让你早上给我拿了，我给我放着不好吗？不是，鸡蛋都上午都吃了，后悔了。我也吃一个呀。后悔了。那谁知道呀？鸡蛋放你那儿，帮我保管着。鸡蛋应该啥条件啊？中午吃泡面，吃太肥了，所以现在要中午要开始吃泡面减减肥。刮刮油。更但是泡面更油啊！我跟你说，如果大家要减肥吃泡面，推荐五谷道场的啊，它那个非油炸，吃着热量低，一个洗衣服一个。中午你喝山楂树，我喝。哎，对，山楂树，还有个山楂树。一会儿给你们每人加根火腿肠，高配吧。有火腿肠吗？有火腿肠吗？走。好，你们老板太抠了吧？对，我也觉得。老板还抠，老板都站这说买火腿肠了。老板说买火腿肠。粉丝小姐姐有男朋友吗？赶紧发火锅底料！直播间里的不都是吗？分什么男朋友女朋友的、啊？这不都是朋友？来到直播间都是一家人了。我们小鹿说了啊，方圆100米以内的男人都是他的男朋友。天，这小鹿没有这么说啊，官方无认证。我可没这样说啊。男孩都是他的男朋友。我可没这样说啊。地址：安阳豫北汽车。可不能让人家知道你在豫北汽车私藏嘞。不能说俺是其他店的啊。可不能让人家知道在其他店。好可怕的，他说，户口都查出来了。啊，什么时候介绍车？你想看车？我们对，刚刚是谁赢了呀？受得了吗？谁想要看车呀？欢迎新到直播间的小伙伴。咱的手机号是1133开头的。欢迎高速公路，欢迎加加加加，欢迎新到直播间的小伙伴。想看奥跑的扣一，想看智跑的扣二，想看人的扣三。嗯嗯。欢迎新几位小伙伴们，欢迎我们，这是卡塞斯店，有想了解我们卡车型的都可以打在公屏上。看看奥，想看奥跑又不介绍，想看智跑，你看想看奥跑，想看智跑，那我们应该先看什么呀？一二，石头剪刀布吧。石头剪刀布，来直播间小伙伴，我数到三，然后你们就一起石头剪刀布。点点我们的赞，点点关注，点点赞，点点关注啊。K 三自动挡配标配介绍，标配。你像、那个、我们目前展车只有时尚版的。给他们讲。我们现在展车的话是一个这个时尚版的啊，它是一个1.5自然吸气的，然后搭载的是这个 CVT 的一个变速箱。然后我们这款车现在也是优惠力度也比较大，整个落地下来的话也就10个多一点点。
然后大家就是如果想要了解我们 K3 的话，也可以就是想在后台也可以直接私信我们，现在这个价位还是比较低的，就像一些预算在10个左右的小伙伴完全可以考虑我们这个 K3 啊，时尚版的，它像一些该有的这种配置功能，我觉得日常我们家用啊，还是我们这个上下班代步然后在市区开都是非常合适的。这个是二宝啊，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车辆是我们的 K5， 该去后边食堂吃饭了，后边没有食堂了，现在看看，要看什么 K3 吗？大家就是想要看什么车的都是可以直接打在公屏上的啊。明白了，这俩小妹不懂车，后台男士才懂车，我们这个钱给我们帅哥，给我们帅哥表现机会嘛。对啊，让他表现表现，说不定就吸引到小姐姐，就能帮他拓个单呢。你们怎么都不动，因为摄影大哥他已经就是已经快躺在这儿，已经快躺平了，所以我们真的就是不好让他打扰他这个睡觉，他几乎已经就是眼睛都已经闭上了。你们昨天吃了啥，姐姐？我们吃泡面。昨天好像就是，今天好像也是。对，啥叫导播，啥叫主播啊？我们这个分工啊是非常明确的啊。各司其职哦。对，我们是。欢迎星星，欢迎 Mr. 周，欢迎新这边小伙伴们。咋改姓了？这能行？欢迎鱼姑，欢迎。欢迎伊森曹，欢迎。换个地儿吧。还是在这里，小鹿别开玩笑了。但是人家就是吃的泡面呀。就是泡面呀，今天吃泡面呀，只能说我们每天吃的泡面的味儿是不一样的。这阿姨怎么回事，这么不给力？看车。这边是不是背光呀？看切。开 K5 可以摸到副驾大腿吗？你 K5 都有了，啊，你觉得你还缺副驾的腿吗？对呀，啊，感谢星星的点赞，感谢，欢迎星这边小伙伴们，欢迎。开车看看 K5， 有没有想了解 K5 的小伙伴呀？人呢，小玉？你稍等，让我把这个弄一下。K5 现在 ，K5， 我咋没看见？哦 ，K2 现在已经停售了啊，没有 K2 了。当然，你可以看 K3、K5， K5 现在顶配多少？我们 K2 已经停售了，我们 K5 现在顶配的话，它的指导价在 20.58。对， 20.58， 领克03多少钱？这咱也不知道啊，咱也不了解。但是我觉得有 K5 在了，你还看什么03嘛？对呀。什么伙食吃泡面？泡面加鸡蛋，这不是顶配吗？吃个高配版的泡面，这个，泡面加火腿，加鸡蛋加火腿，然后得有条件自备点青菜呀。小鹿越来越美了，是吗？星星的嘴好甜呀。你今天吃糖了吗？这么甜。吃蜂蜜了应该。欢迎顿号，欢迎没天赋的演员，欢迎新几位小伙伴们，欢迎。我们这里是其他 4S 店，有想了解我们其他车型的都可以打在公屏上，我们带大家一起去了解。对。感谢鱼姑的小星星，感谢，欢迎 S1VEN， 欢迎 DJ， 小鹿，我去了也让吃泡面吗？对呀，我们有啥吃啥嘛。对呀，现在也没有送饭的了，毕竟这大疫情的。欢迎一块发糕，欢迎田亮，欢迎。能看一下内饰？对，你要看什么车呀？是看 K5 还是看智跑还是看奥跑还是看 K3 呀？欢迎开火，这个字念啥我也不知道。看 K5 内饰吗？上车录。哎呦，真的是，你说你给我干啥呀？你开到哪儿？我们现在的话是在这个 K5 的这个内饰啊，可以看到它这个D 字形的一个方向盘，平底的一个方向盘。那你咋不拍内饰了？我以为你吃太。我真吐了。快速过一下。哎，
你给我干啥呀？哎呀，什么给你的？没事。啊？没事，没事。小鱼站台站上面，不然被小鹿嫌太矮了。站台阶上吧。那我们现在先来看一下这个 K5 的这个内饰啊，不理我，没有不理你啊。现在是在这个 K5 的这个空间可以看到我们这个方向盘底部是一个平底的一个方向盘，然后它对我们这个驾驶的这个腿部还是非常友好的，不会说会发生碰撞，这点设计还是比较贴心的啊。我们这个中控的话也是一个 12.3 英寸一个双联屏的一个设计，然后包括整个车的话，车内大面积采用了这个钢琴烤漆，像我们这边的话，两个 USB 接口和这个无线充电这些功能都是有的，而且整个这个面板的话也是一个桃木纹的一个实木的一个纹理啊。智跑不是 KX5 啊，我们这个 KX5 现在目前店内是没有车的，如果大家就是想要了解这个 KX5 的话，我觉得是可以预定的，可以订购。我们现在是在这个 K5 的这个车内，然后这个车的话其实设计还有它左右两侧都有这个三角区，也是在我们这个驾驶的这个方便我们这个左右两边这个转弯的这个视线啊，而且我们这个电子旋钮挡杆也是操作起来非常的方便的，整个车的这个内饰还是非常时尚的啊，而且整个车的这个操控感还是比较强的。这边建议大家就是如果对我们这个 K5 感兴趣的话，可以来我们店里，然后就是可以试驾，也可以就是点击这个上门的这个试乘试驾的一个免费的一个试乘试驾，我觉得都是可以的。因为这边建议你就是实际的操控一下，然后才可以了解到我们这个车的一个优势。包括整个车的话，这个天窗也是一个大开口的一个天窗，还是非常的适合。我一米五，油门能踹到底吗？你可以站着开车，你可以站着开、啊。站起来开。K 五起多少起步？这边建议您就是选择 1.5T 的这个换新版啊，我觉得这款车还是更就是让大家就是怎么说吧，你至少就是一步到位嘛， 1.5 换新版我觉得就是可以了啊，就是满足我们日常所有的需求，而且整个车的这个颜值，你想把你 K5 B 级车都买了，你还差这点配置嘛，对吧？而且整个这个车的话相对来说油耗也比较低，我们这个车它加这个油的话也只是一个92的一个粗粮啊，所以还是非常合适的。它这个价格17.78现在优惠两个啊，优惠两个，当然我们直播间的粉丝都是可以享有额外的这个优惠的啊，如果你喜欢的话可以这边建议你来店里。大家就是还想看我们这个 K5 的什么方面都是可以直接打在我们这个公屏上的啊。整个这个车内的话包括我们这个门框啊，都是一个龙式车身，整体来说这个造型啊，整个这个配置还有这些造价都是比较高的啊，我们这个用料都是完全可以放心的。对的，你们还想看什么车都是可以直接打在我们这个公屏上的，而且我们这车门还有我们的这前排都是采用的是立体原木，对，都是实木、啊、仿桃木纹理，还是比较时尚的。全部都是实木，对，实木的话它的质感会更加好一点。欢迎沐浴阳光，欢迎欢迎哥哥大，欢迎。而且我们这个还有前排座椅的通风加热也是比较方便的，对，再加上它的配置的话 UVO 远程控车、百度智能 3.0 360全景影像、侧后方影像都是可以的，所以说我们如果有想了解的话都是可以打在，都是可以就是我们进店预约试乘试驾的，或者后台私信我们都会有专业的销售顾问帮您一一解答。对，欢迎可乐，欢迎大家就是想要了解我们这款车可以直接在后台私信我们，我们下播之后看到都是会及时给大家回复的啊。记得没有点关注的小伙伴一定要帮我们点关注，欢迎新到直播间的小伙伴，感谢助诊的点赞，感谢大家在直播间一定要帮我们点关注哦。欢迎新一，欢迎欢迎雨佳雪，你是工藤新一吗？新一，欢迎新一的小伙伴们，是的，欢迎往事，欢迎。如果你想了解的话，我觉得还是建议试乘试驾，或者你可以预约我们上门试乘试驾也是可以的。对，我们这边还可以预约上门试乘试驾，让您足不出户就能体验到您爱车驾驶爱车的乐趣。欢迎剪刀手，欢迎欢迎如素凤凰，欢迎我们喜欢小玉喜欢小鹿的可以点左上方的小黄心点个关注加个团，有事没事常来家里玩。欢迎小闯，欢迎新到直播间的小伙伴，你们还想看这个 K5 什么方面啊，都是可以直接打在我们这个公屏上的。
刚刚说要来这个看这个 K5 内饰的小伙伴，你还在吗？在不在？就是你还想有什么想要了解的地方吗？都是可以说的啊。对的，如果你有什么想了解的，都是可以打在公屏上的。欢迎伯乐，欢迎卡布奇诺。你们说早睡早起，他的精神状态真好吗？就早起的话，你精神状态会不会？早起傻一天，不是？白天的状态会不会好一点？早起傻一天，早起傻一天，这主要得看，不是早起不早起，得看你昨晚几点睡的。你睡，比如说按我昨天晚上我十一点睡的，然后我今天早上5:30起来的。那不行，我也11点多睡的。十一点，但我早上是6:30的时候才起。但是你真的，但是你要是正常的话，你早想知道哪个加油站便宜？除了中石油、中石化，应该都会便宜一点。这个我懂，这个我懂哈、啊。去哪个加油站吗？去那个中华路上。这个快到汤阴县那张，这个汤阴跟那个中华路上有个交叉口，什么农机加油站、嗯，那里边一般情况下那种小加油站都比较便宜啊。农机加油站，我以前经常去鹤壁的时候都是走那里去加油，那个油价便宜。哦。能比正常我们中石化、中石油的话，能差不多差个3-4毛、4-5毛。我就只知道那个，就那个东风路上有一个加油站便宜，但是它需要那个什么群价，能差个5毛。对，东风路。差5毛，就那个，你知道那个油库，差5毛，其实水天源那边，你说的有可能是那种啊，就是，他没那个什么，就是基本上就比如说你200块钱的油，然后他差不多能给你加个220、218呀，就多个10几块钱、20块钱的油，都不便宜。我以前加的4.5块，现在7.3块。用团油 APP 上面。团油 APP 上的便宜。都不便宜，4.5块。团油好像只有刚开始那个。别担心、那个，我们马上肯定还要重回这个6元时代的，我们肯定马上要重回5元时代的。不不不，他不是说到几号之前又要上涨？7.3的油，你在哪里加了7.3呢？你告诉我7.3在哪里加的，我也去加。他这个加的油好像比你更便宜。600多的我都不舍得加，现在这时候7.3我就高兴的兴奋的，我就想加。那个加油站在我家楼下，充2000送300，天哪！哦，有蓝色的 K5 吗？蓝色的话目前是没有的，但是大家可以这个预定的。想要蓝色的话可以预定的。老去就跑回去不划算了，我跑回去太远了。高德地图优惠加油便宜，真的假的？高德地图上面有优惠吗？鹤壁，你想你去便宜了那么几毛钱，然后结果你路上又花了好多好多油，对呀、啊，你鹤壁呢？你从这边去那边的话，花的也是钱呀。对。充卡2000送300，就好比咱们今天才天早上讨论那个问题，什么3.9吃边门菜，我靠，我光加油跑到那里，我几块钱我搭进去了。所以你那个3.9的边门菜是在哪儿啊？我骑自行车去，3.9吃完之后我再蹬着回来。欢迎白菜，三块九，欢迎。那个搁哪儿呢？高德地图收费？高德地图不收费吧？2.0T 加92的就可以啊，全部都可以加92的。当然，如果你条件允许，也可以加95的。我们这边92是完全可以的啊，不用担心，全部都是92的。所以大家这个油加油的这个成本是不是也减少了很多呀？最起码加油加的肉不疼了。嗯，欢迎憨憨，欢迎飞到直播间的小伙伴。大家在直播间的小伙伴，没有点关注的或者第一次来到我们直播间，一定要帮我们点个赞，点个关注呀。对的，想看什么车都是可以直接打在我们这个公屏上的啊。欢迎道明寺，欢迎道明寺刘伟维修保养二手车。欢迎我们这里是家 4S 店，有想了解我们家车型的，我天，说这个我都说的倒背如流。欢迎卡帕凯库喇叭声，又吓我一跳，给我一盒子，我是摁喇叭前能不能先听我一下？我就想是入门入门了，我就想我就听他说话了，你知道吗？你一这喇叭给我吓的。我看见他逗我，我看见他猛地睁眼了，啊，笑死了，哦，笑死了。啊，笑死我了！参加 T2F 行为，我是不是错过了精彩？真的，他就是那样，眼神很迷离，然后猛的就醒了。
笑死了。他知道他本来都是那种眼神都迷离了。你上辈子是筷子吗？你上辈子是筷子吗？筷子，我上辈子不是筷子。笑死。跟之前韩系车喇叭，跟之前的韩系喇叭车好听。笑声太窝囊。我操，你们太夸张了吧！笑声太窝囊，增压了，天哪！哎，笑死我了。这个七座 SUV 目前是没有，但是我们有七座 MPV， 它也是可以当做 SUV 使用的啊。这个前脸长的就是可以商务也可以家用。对的。后排空间大不？你说的是我们现在的这个凯酷的后排空间吗？我觉得还是非常大的，整个这个后排根本就不是几拳的距离，就是两个腿的一个距离了。而且它这个轴距是一个2.9米的一个轴距啊，车内空间还是非常可观的。个人认为德系喇叭好听，沉重一点，是吗？是吗？就像那个感觉像沉重的老嗓音一样。对，就像那喇叭里边塞石子儿的一样。有吧？应该是停售的。嗯，那个目前是。现在已经停售了啊，有七座版的之前。现在是没有了。后排也可以翘二郎腿吗？可以啊，完全没问题。1.8米的小哥哥翘二郎腿完全可以，不管你是1.8米还是体重180都是可以的。我经常在后排这个翘着二郎腿喝着绿茶。喝绿茶？你说你这。以后这反绿茶的这能力还有吗？欢迎进到直播间的小伙伴，欢迎。欢迎新进的小伙伴们，欢迎。这里是起亚 4S 店，有想了解我们其他车型的都可以打在公屏上。对的。欢迎冲破黎明。你们还想看什么都是可以直接说的哟。我想吃高配版牛肉面。我也想啊。要不提着桶走吧。我突然后悔。然后去找个小卖部买点什么高配的什么东西吃。真的突然后悔，早上那个茶叶蛋为啥一下要吃俩呀？我就不能留一个吗？没事，我中午一会儿我要回家一趟，我再给你拿一个。不行不行，一天吃仨。让我去你库存里边多拿。那咱还吃啥牛肉面呀？真的是。牛肉面配鸡蛋呀。那咱出都出去了，还吃牛肉面吗？嗯，你放心吧，你出去了也没饭吃，外边。外面也不好找的。对。哎，现在华强城那边还有饭吗？有啊，华强城是有的。但是不是过不去了？欢迎蓝黑灯光，欢迎黑蓝灯光。K7，对，去有那个。我们有 K7吗？进口版的那种，哦，海外版的。啊，昨天我真的是被那个 EV6的颜值给吸引到了。昨天晚上，我打开那个懂车帝，我就无意当中，然后那边不是弹消息，我把它往上清的时候，不是点进去了吗？然后真的是啊，它真的长在我的审美上了，我觉得 K5都不香了，真的。它那个是 SUV 是吧？但是它又不是传统的 SUV， 它前脸又像轿车的感觉。对对对。啊，它真好看。其实我看到那个照片的时候，我甚至都以为它是一个那个两厢版的那种轿车。它好好看呀！天哪，买它，你还买什么 K5 啊？谢老板，别买 K5 了，买 EV6 吧。换车吧，换。它那个是纯电的还是混动的呀？谢老板难受啊，纯电的。纯电的。哎我。我觉得以后要是在那个什么，我现在就在等 EV6上市就换。那我觉得，哎，真的，它真的好好看，而且那个一定要买那个灰色的，灰色的好看，是灰色吧？银灰色。还是白色好。灰色，灰色，灰色，不要白色。灰色。对，续航500到600。卖什么的？卖车的。EV6真的绝绝子，绝绝子，一定要买它。买了它，我觉得瞬间，我觉得 K5都没有它香了。谢老板，你要加油。买了他副驾驶，你别说一个了，两三个。啊？先娶媳妇儿后买车，你是让你媳妇儿跟你一起坐电动车吗？不是，你这个心机好重啊！一起还车贷，天哪，心机好重啊！好现实的一男的。你个心机狗！你让人家跟你一起还车贷，这能行？哎，我们直播间没有女孩子吧？有的话估计都劝退了。欢迎空白，欢迎。哎，
什么的，卖什么车的。我们是起亚车，起亚的车，对，起亚汽车，是的呢。我要再次近距离看一下这张熟悉又陌生的脸。为什么是熟悉又陌生的脸？因为你变了。我没有变。你变得现实了。我这么变现实了？从刚刚你俩对我那一番分析、一番评判，我觉得你俩现实了。我怎么现实了？那我们应该说啥？来，小姐姐，各位小姐姐，走过路过不要错过这个即将买 EV6 的小哥哥。我哪种人呀？我哪种人啊？是这种人。我哪种人呀？你让人家跟你一起还车贷。我还没说呢，我说我先娶媳妇儿，然后你俩就直接给我扣帽子，说非要让我拉人家还车贷。那你一般娶媳妇儿人完之后才买这些的，不就是为了想拉着媳妇儿一起还一点吗？对啊，分担一点。我为什么结婚买吗？你知道吗？我是为了我媳妇儿着想，因为她想买什么车，我尊重她的，她让我买什么我就买什么。那你可以等结婚前你就可以买了呀，买了之后再结婚呀。买完你又不是结了婚才跟你媳妇儿见面呢，是吧？不是，我想问你谈恋爱的时候你拿什么去接人家吗？对呀、啊、你骑着你的雅迪吗？骑雅迪，雅迪怎么了？雅迪我回去装个顶子，装个顶装个棚子一样拎不到。那你直接买个三轮妥了。这是多浪漫。买个三轮妥了，还遮风挡雨呢。你买个那老头人。哎，你别真说，我真想买那老头人。啊，我到时候我那交警朋友第一个就逮你。哎，你也别说，路上光逮你，专逮你。我真想买那个老头乐。真逮你，对，就光逮你。我也想买个老头乐，但是我觉得我开在路上，你说我是该走这个机动车道还是非机动车道？对呀、啊，你能不能老头走哪儿都不合适。走哪个车道啊？对呀、啊，人家走人行道，我就走人行道，凭什么他们两轮能走人行道，我就不能走？你三轮啊？你四轮啊？他三轮人家三轮能走人道，我四轮我照样能走人行道。人家两轮的走那种非机动的，四轮的走机动的，他是三轮的走哪儿？我照样走人行道，我照样能走人行道。为什么呀？不能走，举报你！我要去找我那交警朋友。我记得我家里有一个，我爸有个朋友是什么交警队的。正好我一个朋友就搁这个文峰区交警大队呢，你就先逮你。专门逮你。走成华大道。拿着 K3就不错，省油加车加用刚好，价格也不错。对的。是的呢。我们要吃饭了，我们要去干饭了，大家一定要好好吃饭哟！你们快去吃饭吧，今天下午3点我们再见面，好吗？下午我们不见不散。多吃点哟，一定要吃饱。吃饱了才能不想家。把自己吃胖。对，去二仙桥。什么叫二仙桥？哦，我知道成华大道二仙桥。我胃也不好，最近这两天还老吃辣椒。别给我扣帽子行不行？准备结婚，别问人家二婚的。对呀、啊，欢迎叔叔，欢迎。我不行，我这辈子没什么福气。没点关注可以给乐乐点关注，乐乐12点都下播了，手机卡了，手机卡了，你们在榜上的资料我也看不见，我也看不了，点什么什么不管用。对，好的，我当然
知道你是 C580 了。